鼻塞很严重，然后困扰我10年，鼻塞这样子都一直睡不好。我是从 FB 看上的，因为想要好好的可以好好睡眠一下。我们先帮你上局部喷药的麻醉哈，还比较新，最微创，然后对你们来说恢复最快。这个手术主要是解决鼻子里面的下鼻甲肥厚造成的鼻塞问题。肥厚的下鼻甲在鼻腔里面阻挡了空气的流通。我们会用微创螺旋刀帮患者把下鼻甲瘦身。和其他的手术方法比较不一样的是，我们还会同时处理下鼻甲的骨头，塑形下鼻甲的鼻甲骨，大大减少了术后复发的可能性。整个过程只需要局部麻醉，患者几乎没有疼痛感，大约3到40分钟就完成了。手术不需要住院，隔天取出鼻棉就能感受到，哇，我得到了一个新的鼻子。在那个手术台的时候，其实是蛮紧张的，但是医生有跟我说，就是不用紧张，就是都不会痛这样子。其实术后是不会痛，就是睡眠障碍就是已经解除了。以前就是只要睡，然后睡到一半，然后就是不能呼吸，然后你就惊醒，现在就不会有这个困扰。当然我是希望说你有鼻塞的人不要再让自己这样鼻塞困扰着自己。整个过程免全麻、免住院，还在为你的长期鼻塞困扰吗？快找康福医疗联盟来帮你哦！